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我是小迪，我们很久没有见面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知道，我很久没有出片，是因为我在工作，然后又出去玩，去台中夹娃娃，然后那影片我录起来，然后我下次会有时间的话，我会把它 po 上去。然后今天呢，我要去换一下我的2000元的刮刮乐，我就中1000块而已，因为这个几率真的太低了，很难中高的，所以我现在要去拿，我现在要把这1000块刮到1000块，拿去换200块，还有100块的刮刮乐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办法回本，回超过1000块就好了。好，那我现在先出发去彩券行换一下200块跟100元的刮刮乐，那我们等一下回来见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回来了。我买了7张100元的4张，然后200元的3张。好，等我一下。好，回来就是要换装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买的号码是100元的，是9号、10号、11号、12号，因为听说连号的才会中。如果你比如说中间的10号没有中，那你的9号跟11号一定会中，所以我都买连号。好，接下来是另外两个200元的，这个叫淘金乐。它的是10号、11号，然后因为没有12号，我就买一个91号的，比较远的。好，总之这个就是我今天要来刮的这7张刮刮的，但是我不会一次刮出来，我先刮100元的，先刮100元的4张，然后我先看中奖了如何，然后我们下一集我们就来刮200元的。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就先来刮100元的哦。那我们现在就准备了4张金鸡下蛋，还有一个10块钱，很老的10块钱，开始来刮这个。他说我的金蛋要大于对手的金蛋吧？对，大于就可以了。好，开始来刮了。第一局，我的金蛋。22。好，对手。27，这奖金一定很高。那30万呢，哇。好，第二局，我直接把一整局都开下来了。哇，这个有办法赢吗？25、16、15、11。好，接下来是对手是26，你看一定比我大，哇，22更大，16、14，好，这个没有了，这个不用看了。9号没有中，对不对？10号一定会中，要不要信？10号一定会中。好，我的金蛋，18、13、22、17、19。好，对手的金蛋。16，你看有没有？我就说一定中了啊！只要有上面一张没有中，那下面几张一定会中。就中了一个，该不会是100块？哈哈，100块，好，这张中100块，撕下来。好，这张中100块，所以现在亏100块。中的没中，好，下一个。刚刚10号中了哦，现在11号应该不会中。13、23、22、19、12。好，对手的金蛋。15、28，太大了吧。17、14，你看，有中一个，19。
我刚眼花了，这也是100块吧？哎，这200块，200块回本了，200块回本了，2张回本了哦。好，这一张应该不会中了，这张12号应该不会中。好，那我们来刮刮看吧。13，哎，怎么不见？15、17。21、16，哦，这个感觉15、16、19、25、18，你看没有中啦、啊，所以一定要买0号，这样亏的会比较少，这样只有亏100块。如果你买单张的话，哇，这样就亏200块。好，地板上屑屑，那我们就是啊，扫起来吧，太乱了啦。好，很多屑屑，所以我们总共有中的有100块，还有200块，总共300块，400块的，总共中了300块，300块。好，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。好，各位观众，就是这样，我们刮刮乐。今天的话就是100元，然后刮中了2张，但是中了300块，所以我们今天这一集总共亏了100元，所以我们下一次的话就要来刮我们的200元刮刮乐，3张哦，还记得我之前刮的那个吗？3张刮刮乐中了1100元，赚了500元，我们这次有没有办法获得1000块呢？1000块以上呢？那我们敬请期待下一集吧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好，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欢迎点个你的右下角喜欢，然后左下角订阅，可以看到我更多动态。虽然说我 po 文的话99 po 一次啊，因为工作关系还有课业也快开学了嘛，你们如果是学生的话应该也快开学，国中生应该已经开学了，但是我是高中生。好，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